学过小提琴几年的人，应该都会碰到刚才那种状况，就是你拉一弦的时候，突然那个音弦发出一个尖尖的声音，这个我们叫做一弦哨音。一弦会产生这种状况，有2类原因。第一个是琴弦不易启动的问题，再来还有就是小提琴本身共振的问题。琴弦的问题又分2种，第一是琴弦表面太光滑，它的摩擦力不够；第二是琴弦的张力太大或琴弦太粗。那么小提琴本身共振的问题，有的时候更难解决，因为有些小提琴不管再怎么调都是无解。琴弦从静止的状态启动的时候，如果振动不完整，就会产生哨音。那么小提琴的一弦表面特别光滑，弓毛在碰到一弦的那一刻，如果摩擦力不够，琴弦就会产生杂乱的振动而发出尖哨音。如果要避免这种情况，通常的办法都是靠近琴桥一点，你拉的时候靠近琴桥一点。再来就是为了增加摩擦力，你要改用稍微黏一点的松香，要不然就试试看不同厂牌的一弦。还有就是你可以调整音柱或者是琴桥，要不然就是更换音柱或琴桥，这是从小提琴的整体共振来试着解决。那我现在要介绍给大家一种方法，这个方法几乎可以完全解决小提琴一弦哨音的问题。你甚至可以放心使用最容易发生一弦哨音的弦，就是 Tomastic 的拍。因为拍它是表面是镀了白金，那这种金属它特别的光滑，而且拍的张力也比较大，所以它特别容易产生一弦哨音。我介绍大家的这个做法，不会伤害小提琴，也不会伤害琴弦，也不会改变一弦的音色和一弦其他的功能。你甚至不怎么需要改变你的拉法，你就正常的拉。先转动弦轴，把一弦松掉一些，不需要把弦整个拆下来，只要弦的末端能够脱离微调即可。像这样，右手拉住弦的末端，左手抓住距离指板末端大约1寸的地方。我们要把这个部分做成弹簧状，就是从左手抓住的地方到琴桥这个范围。用一个像这样的工具，直径大约2公厘，用牙签也很好，但是不可以用铅笔或筷子。用左手固定好，开始卷。整个过程要用力，把一弦紧紧缠绕在工具上，从左到右必须整齐排列，不可以交叉重叠。好了，把工具拿掉。像不像一个小弹簧？重点是，弹簧的直径一定要小才有效。现在要把弹簧拉开来，把琴弦再装到微调上。如果琴弦不够长，就把弦轴转松一些。
你可以用手指摸摸看，刚才处理过的部分呈现波浪状。刚才我把这个一弦已经处理过了之后呢，我们先来试试看。通常呢，如果一弦要故意拉出哨音的话，我都是这样子做，就是在比较靠近指板的这个末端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轻轻的拉，用上弓，通常它马上就会拉出哨音。可是现在很神奇，变成没有哨音了。比如说像这种。比如说，我们经常换弦到一弦的地方，通常这样马上就会有许多的一弦哨音出来。那像比如说还有这个，那这种和弦马上会有一弦空弦哨音，可是现在都不会有。像比如说这个也是。这都没有了。比如说像莫扎特小提协奏曲里面的这个段落，也常常出现一弦哨音。我整个拍影片的过程都是使用 Peter Infeld， 就是我们俗称拍这套弦它的一弦。当然它的一弦有不同的，那我们用的通常都是镀白金的这个一弦。我其实蛮喜欢这套拍，但是呢，拍的这个一弦，因为它发出哨音的机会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大家常常都是把这个一弦放在旁边，我们用别的厂牌的一弦来代替它的一弦。不过这样有点可惜啊。那因为这个镀白金的这个拍的一弦，它其实声音蛮亮的，而且也声音很干净，并且很有力，所以呢，不用它是蛮可惜的。那用我们这个方法来处理过这个拍的一弦之后，它就完全没有任何的哨音了。我在这里非常感谢拍的一弦，让我可以完美示范处理前和处理后的差异。我也很感谢在台北的维修制琴师王继威先生，因为是王继威教我这个方法，把这个一弦这样子处理的。用这个方法处理任何厂牌的一弦都会有效果，那就代表从今以后你可以使用你喜欢的琴弦。只要一弦发出哨音让你困扰，你就可以立刻用这个方法来处理一弦。那万一处理后还是没有改善的话，那你可能就要考虑一下去找维修师来调整你的小提琴，或者你要好好研究一下你的拉奏习惯是不是比较容易造成一弦哨音。在拉奏习惯上比较容易造成一弦哨音是这样子，比如说你在比较靠近指板的末端这里拉，那你要改善的方法当然就是靠近桥一点。再来就是你拉的时候呢，弓不要太快，碰到一弦的时候不要突然很快，这样的话也容易造成哨音。所以你要不要还没有让弓抓住弦就很快的去运弓，这样子特别容易造成一弦的哨音，这个是也要注意的。